日本人对于中国人十分轻视，当初在入侵中国的时候便叫嚣着要用3个月的时间灭亡了整个中国，甚至还列举出了完整的作战计划。这样的计划哪怕是在当时看都是非常狂妄的，只不过当时的日本对此还并不觉得自己狂妄，甚至列举出来了4点理由来证明中国不堪一击，就是个纸老虎。当然想象总是美好的，日本人列举出来的4点理由的具有一定的道理，可他们却忘了在国恨家仇面前，中国人也从来不会那么不堪一击。所以这次的计划让日本付出了非常惨烈的代价，计划也没有成功。不过回过头来，我们可以来看一看当初日本人看不起我们的4个理由，其中有一些还是很有道理的，不知道你们同不同意。第一点，没有担当。在日本人眼里，中国的统治者没有担当，为什么呢？在1875年的时候，日本发兵朝鲜，要知道当时朝鲜可以说是附属于中国的，本来日本人心里还有点慌，可没想到大清政府竟然跑过去跟日本人说，朝鲜虽然隶属于中国，但是实际上是没有其他的联系的，尤其是军事方面，希望他们两个国家自行解决。这一次的表态可以说不仅出卖了朝鲜，还让日本人对大清朝政府格外的鄙夷。试问一个懦弱无能的政府如何能够承担起一个泱泱大国的盛兴呢？第二点，统治者太弱。在当时的日本人眼里，中国人压根就不愿意打仗，甚至连谈都不愿意谈。当时清政府为了不打仗，甚至可以卖地求生。1847年日本进军台湾的时候，清政府甚至连仗都不打，直接求和，送上了白花花的50万两银子，并且把台湾也送给了他们。这样的行为别说今天让我们无比愤慨，就是在当时的日本人眼里也是非常看不起清政府的。可以说台湾事件就是在跟全世界宣布大清朝就是不愿意打仗，还有钱。你说如此一来，其他的国家能不觊觎吗？第三点，工业水平落后。在日本进攻中国之前，他们国家的钢铁生产能力已经是580万吨，而当时还沉浸在泱泱天国的中国却只有4万吨。当时日本已经足够生产600架飞机，也可以生产自己的坦克，而中国却还是冷兵器时代，军事力量悬殊，工业水平落后，就好像是拿石头去碰鸡蛋一样，毫不费力。你说日本如何能看得起中国呢？第四点理由，人心涣散。对于一个国家而言，如果没有民心，自然离灭亡不久了。当时的中国可以说是案板上的鱼肉，没有丝毫的反抗能力，而老百姓对于政府的怨言更是十分多，丝毫不会给政府出力。可以说当时的政府差不多都是个空盒子了。据说当时日本派人过来查看中国的国情，曾经被警察搜身到分文不剩。根据这个情况，日本人得出结论，政府对老百姓剥削到这样的地步还没有人管，恐怕老百姓也不会真正认可这个政府了吧。所以他们认为只需要稍微准备一下便立刻能够拿下中国了。